嗨，欢迎来到茶林的自弹自唱感情课。那这一堂课才聊教的是中国文的，嘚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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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嘚，嘣嘣嘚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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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我会从 Google 找这一首 Monica 的歌给大家，那这个链接我会发给大家，这是 G key。就是 G 调的歌曲，和弦都很简单，不会很难。那你们慢慢学就会喽。查理是按照那个歌曲 ，OK， 他本身歌曲，他的节奏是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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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嘣这样子的弹法。OK，so， 可能难度是在于。你们要加强你们这一只手指，因为用这只手指来打 bass， 等一下看就知道了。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查林的粤语不好的，说知道查林的人知道查林的粤语讲的，所以不要抱太大的期望哦。查林是懂，但是讲出来呢，还麻麻的个。唔系好厉害噶，我唱一小段哈，不可以笑哦。你以往为我爱我不顾一切，蹦蹦就一身青葱黑身吓我咁快，好到这一天你改变了我，无如来奉献，友情常令我个心又快。那好，我们现在一起来学习哟。那要跟查林一起学琴的，不要忘记订阅、按赞、分享哦。首先，我们来看看主歌第一部分哦，主歌。好，OK， 这个主歌的伴奏呢不会很难，就比如第一个和弦是 G 和弦。那右手打 G 和弦，左手呢就是打它的 bass。不过左手的 bass 它有它的 pattern 哦，什么样的 pattern 呢？是这样子的。你们看到是什么？就是我按住第一只手指。哎，这个 bass 这个音符我拖住 hold 住，然后我这里打拍子，一二三四，一二三四，有吗？再来一次哦，一二三四，一二三四，那整体是这样子。然后到了 B 七，B 七是 B major，OK，B、okay, 和弦再加第七个音，所以它是这样。主歌第一行 G 和弦过 B 七和弦，就是这一部分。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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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有发觉到我从 G 和弦过 B 七和弦，我还有打多一个 G，就在什么时候呢？它是这样，它的不顾。八股压拆就是它的不二别，就算是第一个 B，八一二三四到第四拍，一二三四，然后过 B 七，就要上青春黑沙卡莫更快，然后就过 E minor 第二行了，铁主歌第二行 E minor。就是一二三四，然后改变
改变了我，就直接过去 C 改变了我，然后直接过去 A minor 也是打四拍，哒哒哒哒哒，然后就过去 F， 哒哒哒哒哒哒 ，OK， 柔情上令我这边，柔情场令我。然后到心有亏，他的心是第一拍，心要快，有吗？心，你这个心有亏这里他的 rhythm 吗？节奏是一二三四，你算一二三四，所以唱出来是心要快 ，OK 吗？好，我们看整体的。整体的，那我会用哼出来啦，因为我的粤语不是很好 ，OK？ 够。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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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现在我们要进入副歌，那进入副歌呢，我会从这个心有愧那边开始接下去，因为心有愧那边过后就是一个 transition， 一个 transition 进入那个副歌。所以心有愧还是这样，它的节奏是三要快，一二三四啊。你打的时候好记得哈，然后再加多一个小节，一个 bar， 四拍 ，OK， 比如三要快 ，one two three four ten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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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ica one two three four 三。主歌第二部分主歌 ，OK， 副歌这一部分我刚才这样子弹，应该是看得懂，不会很难，对不对 ？OK， 我来跟大家讲解，副歌就从 thanks 开始哈，说 thanks 这边 ，one two three four thanks thanks， 其实就是 bass band 一二三四打四拍 ，OK。这里 dance dance 就跟着那个 dance 一起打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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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ica 换和弦 Monica OK Monica 三四，然后再给多一个小节四拍的一二三四，然后谁能谁能就你地位哦 ，Lady One， 你地位这边就做好一二三四，然后再加多个四个四个 beat 的一个小节，一二三四 boom， 然后倒回去主歌第二部分主歌一样的方式弹的，可以主歌一样的方式弹。所以进入这第二部分主歌呢，跟第一部分主歌一样的咯，一样的嘿，就我会 go through 嘿，到他的副歌，第二次的副歌是这样子哈。你以我高我高我认为状态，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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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然后过了这个副歌是直接进什么？
金哈的 bleach， 嘿，我从网络拿的这一个乐谱呢，它是直接那边写成副歌，其实我个人觉得是有误啦，也就直接进入那个 bleach 啊，这个叫 bleach， so。哦，像东抽太极歪，那个整行是 bleach， 直到它的 bleach 有两行啊，直到什么梦寐与永远藏于心底。OK， 哎，要唱这个粤语歌哈、哦，有时候那个头脑都转不过来，然后明知道它是粤语歌，用这个华语读出来，普通语读出来，读得有点奇怪。OK。那我们就看这个 bleach 这部分好不好？我就从那个你地位那边副歌的你地位最后那一边的喘息声接下来 bleach 哈 ，OK 就 lady one two three four 直接下，哦哦，就是按这而已，按那个和弦就够了 ，OK， 哦，想当初七 B minor 太奇怪。哦，将沧桑东西外，哦，东宫音一，这个怎样读哈、啊？哒哒哒，风吉他，掌怪 C 和弦，因为你这个右手按的这个 C 和弦 C E G 嘛，对吗？那这个 bass 呢，你可以按它的 fifth apart， 就是。五度，这边是 C 二三四五，这个可以不一定按一个八度 ，OK， 这样。风吉他真乖，哒哒哒哒哒，不流泪冲我，然后凄美梦下去滴微云，我要跟微云那边开始一点不一样，微云 one two three。OK， 我打整个 bridge， 整个 bridge 给你们看一下。嘿，两行哈 ，bridge 两行，它像。哦，想当初太奇怪，哦，将江山当戏外，哦，当公羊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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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负流泪愁梦。就是这样子弹完了，然后又再倒回去那个副歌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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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ica， 对吗 ？OK， 在这个 bleach 的 transition 去这个副歌这一部分啊，就是从负了你错爱，负流泪宠爱那边开始，他就开始 build up 那个气氛，就是开始。给一些节奏了，嘿，是怎么样呢？是这样子的，负流泪冲啊，负了你错爱，左手这个可以开始打，是一二三四，一二三四这样子打他的牌子，负流泪冲啊，一二三，凄美梦微雨，有吗？再来一次啊，负了你，负流泪冲啊。一二三四打完，然后再多一次。一二三，凄美梦。一二三才三一，你算一二三，凄美梦。它的美是落在第四拍，所以音词的词那个呢是落在第三拍半后。OK， 一二三，凄美梦，然后。文云呢，永远的永是落在第一拍，文云 ，OK， 文云，你就跟着一起打这个节奏，文云，一二三，第四拍就是长，文云，一二三，长于三代，那个 E minor 这部分 ，E minor 这部分是这样子，一。二三四，
啊，那个喘息声，鱼心底，它的鱼就是第一拍咯，从鱼心底啊，你唱那个底的时候就可以再打多一次，OK？然后过后再给它四拍，一个小节 extra 啦，OK？加多一个啊，额外的一个小节四拍，从鱼心底。四节区，dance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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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ica，一二三四，算难对太累的然后这个就重复咯，重复3次，对不对？副歌是一直在重复啊，重复到他玩，可是他玩的时候感觉像有点半天掉，OK，就是。Dance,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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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ica，一二三四，水难断开泪的弯，一二三四，就是感觉有点半天掉。OK，如果当然是跟着乐团一起打的话，一起弹奏就不觉得半天掉啦。如果不想要有一个半天掉的感觉。OK，你们可以唱成这样子啊，泪的弯，一二三四，OK，一二三四，一二三四，再打多一个，一的的 C 和弦，然后 A，然后 G 和弦，结束。所以，如果听起来是这样子的。